劝君再敬一杯酒，忘了前世恩怨仇，寒窗醉酒解千愁，莫得人比黄花瘦，既往看来不复留，心已死我怎强求，一人情似心上酒，他日清风送轻柔。我听闻你为了他另类秋千下，昼夜飞花乱夜飞花已无暇，我听闻你为了他红尘情策马，惊鸿一瞥梦归人家再无他，我听闻你为了他凝泪秋千下，昼夜飞花晚夜飞花已无暇，我听闻你为了他红尘情策马，惊鸿一瞥梦归人家再无他，这密道走来走去，怎么感觉都一样？看着像是个兵器铺。前朝皇帝真有意思，这些东西有什么好藏的？闭嘴，不许对先皇无礼。老三，这不会又有机关吧？闭上你的乌鸦嘴，少说两句。琳琅将如果要是害怕的话，你们可以先回去。我其无畏职责所在，纵使前方危机重重，也不能临阵退缩。走。宇文将军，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多谢萧将军出手相救。多谢宇文将军替我们金乌卫挡了一剑。我们走。奴才有罪，请皇上降罪。爱卿何出此言啊？快起来说话。谢皇上，皇上身中妖毒，奴才实在是奴才之过。当日奴才如果能够挡在圣驾之前，挡住那妖毒，皇上就不会备受煎熬。奴才实在是罪该万死啊！当日事发突然，与爱卿无关，爱卿不必自责。嗯，谢皇上。皇上身中妖毒，奴才是心如刀割，辗转难眠，因而四处查询能够医治之法，终于托皇上之福，奴才可以略微窥得门径。哦，是何门径？快起来回话。哎，
谢皇上。奴才查阅无数个典籍，终于发现了当年曾有方士进献仙草。据典籍记载，那仙草可以解百毒。当年太宗皇帝为炼长生丹药，对仙草并不以为意，只是收藏，并未使用。从太宗皇帝至今，宫中多有变故，若真有此物，只怕很难寻得。哎，皇上放心，一定还在宫中。据典籍记载，当年太宗皇帝命人把这仙草收入丹殿之中保存。可是太宗皇帝修仙炼丹的丹殿？哎，正是啊。当年太宗皇帝怕宫中皇子觊觎长生秘方，故将丹殿修建至隐蔽之处，知之者甚少。后太宗皇帝驾崩，知之者一夜间消失殆尽，只怕这丹殿很难寻到。皇上放心，据奴才多方查证，大概已经确定了丹殿可能所在的位置。哦，爱卿行事果然周详。哎，为皇上分忧解劳是奴才的本分，只是要寻找丹殿所在的位置，恐怕会触及一些宫中禁地，故此奴才不敢贸然造次啊。爱卿不必多虑，朕会赐你金牌一面。见金牌者，如朕亲临，宫中各处，爱卿均可去的。奴才领旨，谢皇上。恭喜公公获此金牌。交代的事情办得如何了？回公公，各处均已布置妥当，随时停候公公调遣。宇文将军可有消息传来？宇文将军至今未有消息传回。公公啊，您看是否？宇文将军向来办事谨慎果断，就不必再节外生枝了。啊。这皇宫密道内到底还有多少这样的走廊？我觉得这密道应该还有机关。以琳琅将的经验，你能跟我说说这是什么机关吗？月姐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宇文将军身居高位，见多识广，他一定知道，是吧宇文将军？我不要你觉得，我要我觉得。我觉得我们刚才神策军已经走到前面替你们挡了一箭，接下来应该由你们金吾卫走在前面。宇文将军该不会是怕了吧？怕？我是觉得大家为了公平起见，你说呢萧将军？既然宇文将军觉得我们金吾卫应该走在前面，那我们走在前面便是。虚惊一场，这也没什么机关嘛。
云将军，等等，是云将军吗？帮他，不要生气。云将军，需要帮忙吗？不要，好嘞。宇文将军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神策军果然英勇不凡。二位是看病还是抓药？看病。快去沏茶。是。看两位的衣着不像是我们中原人士。我们来自吐蕃，此次来顺安，只是觉得胸口有些不适，不知阁下医得如何？这世间就没有我医不了的病。在这顺安城内，我说第二，就没人敢排第一。哦，看尊下如此自信，不知道师出何门呢？好说好说。太医院的孙太医，那是我师父。我师父他几代在宫中担任御医，专为天子看病。你等麻衣能让御医弟子诊治，那是你们的福气。你真的是孙太医的徒弟啊？如假包换。那就是你了。我看一下啊。孙太医，你的信。下去吧，我一会儿就到。是。孽徒，你这个孽徒，谁叫你挂在那里的？还不派人把他给卸了？你这是翅膀硬了，见到为师连行礼都免了。徒儿给师父请安。哎，罢了罢了罢了。远的，要你行李有何用啊？啊，我来问你，那纸条是不是你派人送到太医院的？什么预知妖毒解救之法，速来医馆一会。哎呀，我且不说你措辞无理之处，那妖毒一事，你是如何得知啊？又怎会知悉解救之法？问你话呢，你挤眉弄眼干什么？还不如实道来。孙太医，失礼了。公主，
无双曾在罗月国多次听玉墨先生夸起您，说您为人正直，明辨是非，医者人心，事急从权，设计您前来也是情非得已，望孙太医见谅。无双冒昧登门，实为迫不得已。无双乃罗月国公主，只身一人来到中原魏朝进贡，只为求得两国修好。不料在中原魏朝内殿献舞之时，掉入机关，跑出之后，便得知有妖魔现世，伤了魏朝天子，引我们前来圣安的裘公公竟也反目。无双背负着罗月国的命运，实在不忍就这般离去。偶然得知孙太医在为圣上诊病，所以前来相会。无双知道孙太医德才兼备，无双相信孙太医。这地方看似一个炼丹的地方，外面也是机关重重。这个地方恐怕没有那么简单，大家都加小心。这丹殿的摆设看着好生眼熟，这上面的图案，角木蛟、斗木犀、魁木狼、景木憨、四目擎星、为火虎、噬火猪、紫虎猴、异火蛇，这像是二十八宿举木引火的阵势。没错，二十八宿举木引火是以地火而炼天道，这是方士的丹道之术，遵循的是天地循环的原则。不过在这里有点故弄玄虚，不过是摆个丹炉炼丹罢了，却偏偏摆得跟二十八宿火一阵一般，装神弄鬼。太宗皇帝重道炼丹，那些方士为了讨他欢心，自然是无所不能，倾其所有来博得他的欢心，这样才可以受宠获封。大哥，这闸门已关，看来我们是毫无出路。难道我们今天就要命丧于此吗？心月，此时此刻不要说丧气的话，我们一定要想尽办法找到解毒丹药救治皇上，就算只有一个人能出去也不能放弃。大家多加小心。林郎将，我们现在好像是合作关系。站哪儿呢？我。老朽是区区医官，这朝廷要事老朽不管，老朽也爱莫能助啊。无双明白，想必孙太医听了我刚才那番坦言，心中已有了答案。无双不甚了解朝野之争，但国不可一日无君，想必孙太医为圣上的病甚是焦灼，无双也焦灼，所以前来与您探讨一番。中原魏朝天子所中妖毒，若不及时救治，一旦毒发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医者人心，悬壶济世，若想解得此局，还得借您的妙手。公主啊，不必抬举老朽，圣上所中的妖毒是非寻常的毒伤，若老朽有回天之力，也不会令其拖延至今日了。坊间传闻中原魏朝天子所中妖毒，面如金纸，唇色清白，每日偶谈半声，谈为青黑，口鼻气息略有腐臭，伤口有如败戈，不知是否属实。内宫人多口杂，圣上的毒伤传得如此之快，没错，圣上的毒伤确实与你方才所说一般。若真如此，中原魏朝天子中的当是腐尸之毒。啊！
公投报告。机关人，莫要胡说，那腐尸之毒须是百年不腐之尸，经六阴营地邪气侵染，由尸身内积而成的阴邪之毒。老朽阅尽天下医书，也只曾在野史传闻中听得此毒，而今你却在此言之凿凿，如何令老朽信服啊？无双自幼偏爱花草，曾随罗越国巫医研习，对药理略有心得，西域也有相似的病例出现，所以我才得以断定魏朝天子中的当是腐尸之毒。若真如你所言，当年西域那伤者可曾救治？最终还是毒发身亡了。哎呀，那还不是无法医治吗？即便如此，今日提起又有何用呢？这丹殿之中虽然藏着仙丹金草，也是皇家秘密之地，可是也不必设置如此凶狠的机关。难道此间另有文章？萧将军倒是沉稳，这个时候还在考虑这些事情。皇家的事情本身就错综复杂，有些事情不足为奇。你我来此只是寻找仙药医治圣上，别的事情还是不管为好。宇文将军误会了，萧某并无此意，我只是觉得这个地方并没有你我想象的这么简单。南宫鬼婴强攻禁毒，夺命飞石，还有之前的天魔鬼畜，不知道这神秘的皇城底下究竟还藏着多少奇诡凶狠之物。萧将军是担心有人利用太宗皇帝留下的丹殿密道暗中图谋不轨。恕我直言，这里是皇城内宫，如果想避开南衙六军和北衙十六卫的巡护和保护，谈何容易？但愿是萧某多虑了，我们还是寻找草药吧。我来已经摆了很久了，到底打不打？今天不打，等出去之后再打。行，那先找机关。好，你说到，你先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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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起说，一、二、三。哼，大哥，
你怎么还坐着呀？赶紧找机关啊！我们四个人，八只眼睛，能踩的都踩了，能找的也都找完了，我开始没希望了。你说什么呢？下医术本就各有其法，西域不比中原未朝，毒虫恶疾盛行，依法之理应是以保命为先，疗病为后，也是因地制宜的法子。想当年西域那毒气伤者，毒发之处是在左肩，离心脉较近，很快毒气攻心而亡。但魏朝天子不一样，他的受伤之处是在左臂，离心脉较远，若用此法排毒，还可多拖延一段时间，医者救人如战场迎敌，多拖延一段时日便多几分胜算，只要人还在便还有治愈的希望，若用此方排毒，可帮皇上延续一月有余。想不到堂堂的罗越国公主也对这医道有如此深的造诣，实在令老朽佩服啊。不过实不相瞒，方才公主所说的排毒延缓之法，老朽在数日前就已经参透，目前最急需的就是要寻找到为圣上的解毒之法。无双可真是班门弄斧了，至于解毒之事，我会另寻他法，一是以救治中原魏朝天子为先，二是为了洗清无双的罪名。只是现下我俩行动不便，满城通缉，还望孙太医相助。若寻得到救治圣上之法，老朽自当全力相助。但是老朽只是区区一个医官，官微言轻啊。哎，我倒是想起一个人来，此人忠义公允，深明大义，能助公主一臂之力。谁？金吾卫上将军萧云帆。奇怪，刚刚明明是从这儿进来的，出口怎么没了？难道我们走错了方向？不可能，刚才就是在这儿中了禁毒机关。奇怪，刚刚死去的那些将士的尸体怎么不见了？此处该与丹殿相连，刚才发动丹殿机关的时候，这里的出口便被堵住了。既然前方无出口，我们又不能原路返回，那该如何是好？只要是机关，就一定有打开的方法。我建议大家先散开，好好找一下开关。好，我们分头行事。大家速速离开，走。什么事？绝户断龙石，快走。
差点命丧段老师。这是丹殿倒塌的声音，恐怕现在火已经熄灭了。只是可惜，这丹殿里面还有许多太宗皇帝的遗留之物，如今付诸一炬，真是消磨之罪。大哥，你又何苦自家罪名呢？那丹殿里又是贵尸，又是毒瘴的，只怕还有不少奇诡的玩意儿，如今烧了反倒是好。萧将军不必自责，若非你当机立断，恐怕大家已经命丧丹殿了。我们此次要找寻之物已在萧将军你囊中，若是用此物医好圣上的毒伤，让你加官进爵，前途无量，这岂不快哉？宇文将军临危不乱，洞察细节，萧某实在是佩服。大哥，你找到那仙草了？仙草，我看看。怎么是丹药啊？我还真以为是什么仙草呢。大哥，那丹殿里奇奇怪怪的，那你说咱这丹药真能有用吗？要是圣上服用了这丹药，跟那枚贵尸一样，怎么办？乔郎将说的有道理。此解毒仙丹出自于太宗皇帝的丹殿，具体疗效也未尝可知，若是有什么闪失，恐怕你我都难辞其咎。这解毒仙丹断不可直接交给圣上，需由太医院几次严查之后，确保万无一失，才可交与皇上。嗯，言之有理。曾经修繁华，过眼云烟，转身起意。